有电影不行，荒荒哥今天给他带来超级倒霉的诈骗专家，拿走别人10万块却被骗走100万，成了穷光蛋的电影《火柴人》。话说一个骗子的脸皮究竟有多厚？ I'm not a criminal, I'm a con artist. They give me their money.这哥们儿名叫大忽悠，是个顶级诈骗专家，套路简单粗暴，给贪心的目标打电话，告诉目标中了大奖，必须3天内寄来支票，不然就会错过奖品。目标一旦寄来支票，大忽悠会假扮成警察，到目标家里说目标被骗了，以调查诈骗犯的名义拿到目标的银行资金调用许可，然后拿着银行许可转走目标的钱。而受害者以为钱被诈骗犯转走了，只能自认倒霉。通过这种手段，大忽悠赚得盆满钵满，家里的狗子雕像中塞满了钱。更厉害的是，他还收了个名叫二嘎子的徒弟，两人双骗合璧，那是忽悠了不少人，祸害的人多了，自然报应就来了。大忽悠得了病，而且是强迫症、旷野恐惧症和洁癖三病合一，打开窗户和门的时候需要开3下。一旦看到空旷的地方就会头晕目眩，穿鞋的时候不能出现褶皱，地毯必须平整整洁，游泳池里有一片叶子也要费劲捞出，他花大价钱买来特殊药物也只能控制病情。这天他不小心把药掉进下水道，虽然捞出了一片药，但他有洁癖根本不敢吃，他打电话联系医生，医生却搬了家。此时可怕的事情发生，失去药物压制，他的病瞬间爆发，开始疯狂打扫卫生，落地窗擦5遍，地毯用吸尘器吸得没了毛，一顿操作下来忙了整整3天不吃不喝。这时二嘎子赶来，将他带到一个精神医生家里，医生当即给他开了另一种药物，吃完之后他立刻恢复正常，对医生产生了信任感，开始和医生掏心掏肺，说他之前有个前女友怀孕后分了手，如果孩子还活着估计长成了大人。医生则告诉他应该去找找孩子，或许对你的病有好处。他一听来了精神，开始到处查找孩子的线索，在徒弟二嘎子的帮助下，他和女儿相认，女儿当即住进了他家里，但问题却出了现，大忽悠藏的钱和枪被女儿发现，女儿开始怀疑他的身份，并用报警威胁他，让他说出真正职业，无奈之下他只能告诉女儿自己是个诈骗专家，不是啥好职业。正当他以为女儿会瞧不起自己的时候，女儿却异常兴奋，想让他教一些套路，这样可以在朋友面前耍酷。大忽悠并不同意，因为他不想让女儿也成骗子。女儿再次用报警威胁他，他只能答应女儿只做一次，而且以后不许骗人。他带着女儿来到彩票站，记下上期中大奖的号码，改变一个号码后买下一张彩票，将彩票一顿揉搓，用硬币刮花日期数字，然后大忽悠让女儿拿着彩票跑到洗衣房，故意把彩票扔在地上，引起旁边好心大妈的注意。大妈提醒女儿彩票掉了，女儿却说不是自己的。大妈捡起彩票，从大忽悠手上借来报纸，查看中奖号码，发现少了一个号码就能中大奖，心里很失望。大忽悠却告诉大妈，少一个号码也有600块奖金。大妈一听很开心，秉承着见面分一半的原则，要分给女儿300块钱。女儿假装很激动，一直感谢大妈，但女儿告诉大妈自己要赶着回家，估计没办法去兑奖。大妈也是个热心的人，当即取了300块钱给了女儿，就这样一场骗局完美谢幕。女儿看着手里的钱很激动，开始崇拜大忽悠，而大忽悠却命令女儿找个借口把钱还给了老大妈，并警告女儿以后不许行骗。而这种手法其实利用人们的侥幸心理，当你发现一件可能中大奖的事情却因为一个号码没中，心中会很失落，但此时有人告诉你虽然没中大奖但有一部分奖金，你会很开心，认为自己很幸运，会放松一切警惕，和别人分享奖金，这样也最容易上当。大忽悠实现女儿愿望之后开始了新的工作，这一次他和二嘎子盯上了一个土豪，根据土豪的资料能骗土豪10万美元，而且这次行骗手法非常高端，要以黑市外汇金融的手法诈骗土豪。他先让二嘎子假扮成黑市货币中介和土豪套近乎，然后到银行私人保险柜取走3万法郎，故意当着土豪的面表现得非常神秘，假装和二嘎子私下兑换货币。果然土豪上了钩，要和他置换一些货币，他当即答应，约定了时间。2天后，大忽悠和土豪私下见了面，用法郎和土豪兑换了美元。根据当时的汇率，土豪只用3分钟就赚了2000美元。而大忽悠则告诉二嘎子，放长线才能钓大鱼，只有让土豪尝到甜头，才能培养他的贪心。果然，土豪交易后感觉大忽悠很靠谱，要和他兑换10万美元。但大忽悠并不着急，让土豪1个星期后交易，目的也很简单。在这7天里，土豪会很着急，一旦土豪着急，交易的时候就有机会玩仙人跳骗走土豪的钱。果然土豪着了急，开始催促他，他当即回复土豪交易必须按照预定时间，不然的话就取消交易，大土豪只能认怂。随即他和二嘎子来到机场，制定了调包计划，提前在椅子夹缝中放上同样的箱子，一旦完成交易就雇佣一个流浪汉大闹机场，吸引土豪的注意力，调换箱子拿走所有的钱。计划设定之后，他们等着交易日，不料土豪等了2天之后彻底着了急，强迫他们必须交易，这下计划被打乱，还没雇佣流浪汉
钱还没有准备好，而且大忽悠还带着女儿在玩耍。为了交易成功，大忽悠只能让女儿临时上阵。大忽悠带着女儿来到私人银行要取钱，女儿却吵着要一个取款签名，大忽悠也没防备，当即添加了签名，却没告诉女儿密码。拿完钱之后，大忽悠立刻赶到机场和土豪见面，当场验明金钱完成交易。这时女儿按照约定在大厅一顿发火，土豪转头看热闹，大忽悠趁机调转箱子转移走了所有钱。随后土豪拿着钱准备登机，大忽悠命令二嘎子盯着土豪，他则带着女儿开车准备离开机场。不料土豪发现箱子里没钱，赶了过来对着车一顿攻击，幸亏大忽悠开车技术好，一顿地板油逃了跑。和二嘎子见面之后，大忽悠非常生气，责怪二嘎子没盯住土豪。二嘎子也发了火，说他不应该让女儿掺和进来，万一女孩有案底他们都得完蛋。大忽悠却不这样认为，因为女孩根本没有案底，但女儿却告诉大忽悠自己的确有案底。这下大忽悠炸了锅，让二嘎子带着钱先躲起来，其他的事情自己解决。但回到家里，麻烦再次出现，他的药吃完了，强迫症和洁癖马上就要爆发。他从垃圾桶里拿出包装赶到药店买药，药店的人却告诉他这种药只是营养片，根本不能治愈疾病。他一听上了火，当即找到精神医生，医生却也不慌，告诉他你的病是心理疾病，并不需要吃药，自己就能控制。听完医生的话，他发现吃药只是心理安慰，并没有什么作用，最重要的还是心理问题。他带着女儿回家，不料刚进门，土豪拿着枪坐在客厅里，旁边是被揍得鼻青脸肿的二嘎子。原来土豪通过机场监控和女儿的案底找到了大忽悠的住址，土豪威胁大忽悠让他还钱，而且以后每次骗的钱土豪都要分一半。大忽悠为了保护女儿只能答应土豪，让女儿去拿钱。女儿也是凶残，拿着手枪出现，一枪崩了土豪。事情彻底失控，大忽悠让女儿和二嘎子先逃跑，他返回房间准备处理土豪的尸体，结果残血的土豪醒了过来，一耳巴子将他撂停。等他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被靠在病床上，面前有两个警察。警察告诉他土豪已经没气，现在警方指控他诈骗。大忽悠也是机智，告诉警察自己有精神疾病，点名让精神医生来看病。等医生赶来时，他将警察赶出房间，把银行私人保险柜密码告诉了医生，让医生转告给女儿，让女儿拿钱走人。医生走后，大忽悠松了一口气，觉得把钱给女儿很安心。不料警察突然消失不见，他感觉事情不对，砸开房门发现外面并不是医院，而是一个楼顶。此时他才明白自己被耍了，他跑到银行私人保险柜里的钱已经被拿走，家里的钱也全部被清空，里面只有一封二嘎子留的信，上面写着只有骗了师傅徒弟才算出师。不过大忽悠还有一丝侥幸，认为女儿肯定是真的。他找到前女友，却被告知当时分手后孩子根本没出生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二嘎子安排的，精神病医生是假的，女儿是假的，就连被骗的土豪都是假的，目的就是为了骗走大忽悠的钱。这一下大忽悠彻底崩溃，没想到一辈子玩鹰最后被鹰啄了眼。没钱之后，大忽悠的病完全康复，成了一位地毯销售员。这天恰好遇到了假女儿买地毯，假女儿见到他吓得瑟瑟发抖，他却完全释然，没责怪假女儿。回到家后，大忽悠和妻子一起准备晚餐，妻子也怀了宝宝，生活幸福而美满。就这样，一代诈骗专家大忽悠被骗后发现了人生真正的意义，成了一个热爱生活的人。全剧中每个人只有经历大起大落，才能发现生活的真正意义。电影中男主刚开始的生活看似套路满满，充满智慧，但男主知道这样的生活并不能维持很久。为了预防意外，他在家里准备了手枪，本来是为了防止别人找麻烦，不料却被最亲近的人骗得团团转。不得不说，天道有轮回，苍天饶过谁。而在影片中，导演给出了很多细节，女儿不让男主送她回家，徒弟告诉男主要骗就骗大人物，外加徒弟和女儿见面时并不惊讶的表情，给整个影片最后的反转埋下了伏笔，只有看到最后才能恍然大悟。而尼古拉斯凯奇的表演可以说是精髓到了极点，从强迫症和洁癖的表现到忽悠人时的豪横表情，每一个动作都充满了细节。而这部电影给人最大的启示就是，只要不贪心，骗子也拿你没办法。好了，今天电影到就结束了，记得评论、点赞、收藏、关注大荒电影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